好，抢救失业率，政府推出了多元就业开发方案，就是呢政府跟民间团体来合作，让失业的民众一边工作的同时，也一同来推广台湾各地的风俗民情。你一瓢，我一瓢，小朋友们开心的制作竹筒饭，还不时的敲敲打打。这也是平溪东势生态馆，而带领小朋友体验竹筒饭的就是他。弄一半就好，弄在前端一半。穿着背心认真教学，从张先生精湛的手艺完全看不出几年前他面临中年失业，直到去年才找到事业第二春。那我本身也是当地的居民，所以我对这里的一些民情非常了解，啊，可以把当地的一些特有的文化介绍给外地来的观光客。第二天的时候，这里要打一个斜角。和张先生一样，其他同事也是参加多元就业方案，找到工作，把兴趣和工作来做结合，让大伙工作起来都特别起劲。有老会举办多元就业开发方案，只要你是长期失业者或是弱势族群，就可以到就业服务站来办理申请作业，经由就服站推介后，到民间团体来工作。就申请了五名的那个多元就业，多元就业一年以后啊，我们就有成长。有成长啊，就第二年呢、啊，就有那个绩效，啊，劳委会啊，我们再申请啊十名的那个多元就业。劳会补助的多元就业开发方案，透过政府和民间团体携手合作，不仅创造6万多个在地就业机会，在各角落奉献自己的同时，也打造社区新风貌，可说是双赢局面。小朋友，刚刚好不好玩？超级好玩！中天新闻丁佩佩、郭新阳台北采访报道。